那西南海边民众哦，可能会看到一个非常巨大的一个青色石头哦。其实这个跟西南这边有一个传说有关哦。那传说有一条龙哦，他喜欢上了这边青潭当地的一个女子，那于是哦，把这个女子哦的老公给杀掉了。那于是哦，他假扮这个女子的老公，然后混到女子家中哦，然后跟女子相处。那毕竟哦，这个女子哦，长期跟她老公相处，也知道这个老公的个性。这条龙哦扮演的老公哦，就跟她的老公的个性完全不同。后来就被女子哦发现了。那于是呢，她就一气之下哦，号召了村民哦，准备来屠龙，准备来杀这条龙。于是这条青龙在奔跑的过程中哦，然后化成了一个青石。那于是哦，就在西南的海边。那这个它化成青龙的时候就说，跟村民讲说很抱歉哦。我这样做出了这样不对的行为，那我化作这个石头哈。如果说当石头发出红色的光芒的时候，代表说哈，这个天气非常的糟糕，非常的恶劣，不适合出海。那如果说哈，我发出的是一道青光的话哦，代表说这几天哦那个适合出海，然后天候状况也不错。然后于是哦，那渔民哈就遵照着这条青龙哈。然后所发出的讯号，哎，说也奇怪，在这附近捕获的鱼吼，收获都非常的丰富，哎，于是他们尊称我们叫青石公。那这也是清潭一个非常有趣的传说啦。那还有另外一个耆老也说吼，那当时候他又养了一条小黄，那这个小黄不见了，那于是有民众跟他说吼，哎，你去捡7颗白色的石头，7颗黑色的石头，然后往海边丢，那小黄就回来了，哎，这民众。也不信邪啊，想说怎么可能这样讲完就回来？哎，说也奇怪，他照这个人的这个方法去做，捡了7颗黑石，点了7颗白石，然后往那个七星潭海面上一丢，真的后来小黄就自己回家了。所以民众以后来到七星潭哦，可以捡一下7颗石头啊，7颗白石，然后来向我们的大海哦许个愿望。我们来到这个曼波广场哦，平常哦，如果在春季的时候来这个地方赏玩的话哈，我们这边花莲县政府啊会种了很多的一些花花草草，那像是一些百日草啊，然后薰衣草啊，或者是日春啊等各式花卉哈，那民众啊来这边拍照赏景也非常的棒，尤其在徜徉在花海当中，然后也可以赏着我们无敌海景。那阿龙身后有一个由林头树所构成的一个装置艺术哦，给民众猜一下，它像是一只什么东西？嘿，那大家想一下，好，我直接公布答案。其实它像是一只鲸鱼。当时来设计这个图案的这个艺术家，就想说这边靠近太平洋嘛，那有一种那种鲸鱼入港的感觉。那于是他把这个林头树呢，整个把它排列成像一条鲸鱼的样子。那民众来这边也可以跟这只大鲸鱼拍照一下。